请大家闭闭心来敬拜上帝，请奏乐。万国啊，恁着学了耶和华；万百姓啊，恁着称呼伊，因为伊对咱大施慈爱。耶和华的诚实永远伫咧，恁着学了耶和华。请大家三甲来吟圣诗第26首。答愿感谢上帝，答愿感谢上帝，出声吟诗对心底，主行奇恶代志，万民掠伊做欢喜。愿对母体出时，伊就束缚无离，用伊无数人来。今日也咧款待。圣诗第26首，请大家起立来吟全首。咱做伙来告别咱的信仰。我信上帝，全能的父，创造天地主宰。我信耶稣基督，上帝独生子，咱的主。伊对圣神投胎，对在世女玛利亚出世，伫本州彼拉多任内受苦，顶十字架死，埋葬人府。第三日对死人中搁活上天。打坐伫全能的父上帝大边，伊要对遐搁来审判活人甲死人。我信圣神，我信圣公道的教会，圣道的相通，做赦免肉体搁活永远的活命。阿门。请坐。下面请大家掀开启应文第25篇。启应文第25篇伫圣诗后面的1043页。
1043页，咱大家来交托上帝的话。我的心神啊，着称赞上主。传播信息，保乐业性命。我的心神啊，着称赞上主。毋通忘记伊一切恩惠。伊赦免你拢总的罪。伊好你拢齐平。伊救你脱离死亡的陷阱。愿慈悲引来做花冠赐予你。伊用逐款好物，予你一世人满足。互你恢复少年，亲像鹰鸟臃肿。上主施行公义，伊为着一切受压制人伸冤。上主有慈悲有仁爱，袂快失去有丰盛的慈爱。伊袂久长责备，袂永远放失去。伊袂照咱的罪过责罚咱，嘛袂照咱的罪孽报应咱。天离开地有哪悬？伊的慈爱对敬畏伊的人嘛遐尼大。当离开西有偌远？伊互咱的罪过离开咱嘛遐尼远。老爸安怎疼惜家己的囝儿？上主嘛会安疼惜敬畏伊的人，因为伊知影咱受罪的本质。人呢，因的性命亲像草，因亲像野花生长无生，风一个吹就消失。无人能够毋过上主永远疼惜敬畏伊的人，伊的公义必待因行行顺顺，就是遐个遵守伊的约。忠实遵行伊带领的人。上主伫天顶设立宝座，伊的主权普及万民。有大权能的天使听叹上帝的话，这是伊的使者。恁拢着称赞上主，所有的天君执行伊旨意的车赛啊！恁拢着称赞上主，伫伊掌权逐所在所有的被造物啊！恁拢着称赞上主。我的心神啊，着称赞上主。请大家额头来祈祷。万权能的天父上帝，感谢你创造强抢，互阮伫仰望天顶星神的时，发现阮这小看的人却受你眷顾。你的慈爱甲怜悯比天离开地较悬。感谢你创造空中的飞鸟、田野的草花，阮听到鸟食虫花发出逐款无共款的声，比世人所造的禽色较和谐。阮看到美丽的花草，阮发现世人所造的衣裳虽然水，却无法度甲你比拼。你的作为真奇妙，阮感谢你照你的形象创造阮人类，将阮放伫你所创造的世界。你对阮的信任，使阮有自由的意志，甚至宽容阮无信你。你为着要挽回阮，差派耶稣降生，忍受世人看轻，无惜牺牲家己的性命，互阮通甲你和好，享受你所带予阮的平安。上帝啊，阮感谢你，阮毋但要出嘴学了你，阮要真心、真性、真力来敬拜你。因为你应允，互心灵受伤的得医治，互受掠的得到讨放，想乖的出家牢，要赦免阮的罪过，要交阮立永远的约。互见若看到阮的，要认阮是你祝福的后裔，愿要永远感谢了你。主啊，阮今经过一场激烈的选举，选出为阮服务的公职人员。伫选举的过程当中，阮的社会经历疼离，充满怨恨。选举的结果，有人欢喜，有人忧伤。主啊，求你医治阮正人的心，帮助阮用感恩和乐的话代替互相谄媚，互阮通甲无共款意见的人和好，也互阮为着当选的公职人员祈祷，求上主互因有亲像所罗门王向你求智慧、通分别的心，互因经历你的同在，用你的智慧、灵敏甲疼痛，做出合你旨意的决定，来为社会中所有弱势的人来服务。
也互阮伫你内面同心合意来互相帮赞，荣光你的圣名。愿安的祈祷拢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名求，阿门。下面咱要请圣歌队来献诗，今仔因要献的诗是拢交互耶稣。下面咱要来恭受上帝的话。今日的圣经记载伫新约的哥罗西书第3章15节到17节，和合本伫新约第286页，台语汉语本伫新约的231页，现代中文译本伫新约的312页。若显着，我来读。得互基督的和平伫恁心内做主，恁受着成做一体，也是为着即个。搁着感谢，得互基督的道理伫逐样的智慧充满伫恁的心，用诗、用歌、用神的父，三架是三苦劝，对稳定伫心内咧吟来，
学了上帝，各凡所做的，或是讲，或是行，拢得伫主耶稣的名来做伊，也对伊来感谢爸上帝。咱今日邀请陈牧师来到咱的会中，伊要讲的题目是感恩加表达。咱将以下时间交予牧师。咱三个头来祈祷。天父，阮感谢你，你的恩典极其大，极其深，是阮一生中享受袂尽。因为你的恩典够也原用。虽然伫世间，阮会拄着苦难，会拄着失败。也是挫折，但是阮知影，这拢是要正做阮学习磨练的功课。因为通过万学事，要互阮得到操练，哪来哪成熟，哪来哪亲像耶稣基督的模样。伫昨日，伫阮台湾这个国家。阮有举行地方的选举，伫这个选举的过程真和平顺利，有当选也有落选的。阮知影，就个选民也对着这个结果，也是这个过程起起落落，有诶欢喜，有诶失望。当时阮知影，凡事拢有上帝你美好的旨意，也通过这个结果，要互阮搁一摆重新整理来出发。所以，阮感谢主，互阮恢复平静，嘛会当向前来迈进。愿主赐福阮台湾这个国家，以及阮的政府甲阮的人民。互阮会当袂记伫背后所彩标来跑走。今仔日也是抬杠节第一主日，也是感恩节的主日。阮通过阮的组织，也通过上帝你授予阮的话语，要搁一摆来提醒阮怎样献上阮的感恩，以及做适当的表达。阮来感谢祈祷。奉主耶稣基督圣名来求，阿门。啊，这大家平安。平安。昨日有紧张无？我想咱伫教会人讲，莫讲政治啦吼。毋过政治就是管理政人的事啦。其实，甲咱的生活拢息息有关啦吼。不管你支持倒一个候选人，有人讲伫教会莫讲啦吼。袂要紧，这就是民主啦，所以咱尊重言论的自由。毋过较要紧就是莫拆离咱互相的感情。不管你支持的候选人有当选啊无，咱用祝福的心，嘛为着咱台湾来祈祷。有人讲，检测你的失望，毋过莫绝望啦。台湾还阁是真光明，还阁是真有希望的吼，所以望上帝看顾咱台湾吼，伫这选举了后恢复平静，咱大家人殊荣共享，继续来拍拼，嘛顺服咱所选出来才会公布咱的新的这个地方的政府，这个民意代表为因来祈祷。互伊无偏离迄个正道吼，也会当带咱的人民光明的境界来迈进，互咱得到幸福，得到进步。今仔日是一年一摆的感恩节，咱其实应该是拜四啦，吼已经过去啊。毋过伫这个节期中间咱要来欢喜来庆祝，嘛是抬杠节的第一主日啦，吼。咱看见
咱的港台有点这个拉条吼，即支拉条，这是第一支，就是第一主日，所以后礼拜咱来点2支，一直到圣诞节时，咱把所有的拉条拢点完吼。太港就是咧等待主降临，英文叫做 Advent， 伊是咱的教会历的开始啦，安怎意思无？就是讲，咱的年历的算法，就是讲元旦开始算起，若咱旧历年呢，就无共啊，咱是对过年新正安尼算起，比如讲叫旧历几月几日，我来教会历。是对彩降节开始算，这是咱的教会的算法。所以伫彩降节第一主日到圣诞节4个礼拜，拢称作彩降节。特别伫这个期间，咱更加爱用听候的心、灵修、等待、敬虔来迎接主的降临。耶稣基督已经降生未？早就降生啊，对不对？2000多年前，今年是2022年啊啦，所以耶稣出世已经2022年啊。咱搁咧等待什么？其实咱咧等待是主搁再来。所以伫这中间，咱要强调，耶稣基督伊真做咱的救世主，已经降临伫这个世界，已经为着咱来出世。第二项，咱为着要迎接耶稣基督，所以咱用欢喜、期待、甲渴望啊！我想，咱真侪时阵，咱拢会渴望，未发生的代志，咱是知的，毋望会当得到，所以咱用渴望主的拯救来准备，过来，当主要第二次过来时，伊毋是出世伫马座，伊要对天降临，而且伊的迄个身份是要用审判的主，无共款伊是要接做审判的主来降临，所以要来审判什么人？你我所有的世间人，为什么来审判咱？因为咱犯罪。咱拢是有罪人，所以咱爱伫审判主的面前，伫迄个审判台前受审判。有罪，迄个罪的工价是啥物？是死哦。当时咱若有悔改认罪咧，是要得到赦免。所以咱用完全悔改的心来迎接咱的主的降临。即摆选举中间上热门的新闻是啥物？逐天拢咧讲的，新竹市迄个候选人即摆已经当选啦高虹安。我早想讲，我若是伊啦当然伊讲伊拢是去用抹黑的啦拢去用打压啦当然咱若毋是审判，咱毋是主啦有时咱来比较伊，咱拢想讲伊犯哪济毋对，毋过咱来想咱家己咧，我们有好到哪里去吗？嘛不一定有当稳重的事无人知，所以其实罪咱拢有罪啦，只是轻甲重尔。上帝无讲你犯这较重的罪，所以你要甲伊判较重。你著小可讲一个小小的白贼善意的谎言，是不是谎言？嘛是啊，对不对？所以伫上帝的面前，无迄大小轻重啦。只要若是毋对违反上帝的旨意，咱拢需要悔改啦。所以，咱真正用悔改的心来听候主的再来。第四项就是，当耶稣搁再来时，伊是为一摆若定，无第二摆后，而且伫末世，伫末日要搁再来。
所以有当时咱想讲，无这是啥物时阵？是即马吗？未来吗？圣经记载，无一迄个调头，伫马太福音内面有足清楚的记载，当耶稣过来，讲亲像贼啦，贼仔来要来恁兜会甲你讲无？讲对了，明仔载我要恁兜偷摕。哦，啊你搁开大门迎接，会安尼会甲你讲无？不知不觉啊，有可能是你咧困的中间，有当你出外，就来恁兜啊。所以意思是讲，当耶稣要来是无人知影，哪有人甲你讲啊？什物时阵耶稣要搁降临？哦，伫什物山哦？什物时阵哦？你要相信无？你千万毋通信，因为迄无照圣经所讲，毋是耶稣所有言。因为耶稣来时是，你拢毋知影，真插一样。当然，迄个调头就向有天灾地变，国攻打国，民攻打民。咱来备办啊，准备好了，时时刻刻警醒。安尼才是正确的态度吼。好，所以这是抬杠节，咱特别到伫即个祭期的时阵，咱爱搁较警醒祈祷。啊，嘛毋是讲只有抬杠节即个祭期，咱才咧警醒，是每一日伫咱的生活中，咱拢得警醒。但是毋是讲警醒啊，咱拢莫做工课啊，哦，工作拢时时咧，哦，当以前嘛捌有人讲哦，咱讲一体来。倒位大哦，安尼大做会真好，哦，伫迄什物基督山内底，毋是安尼，咱嘛是照常过咱平常的生活，毋免为着安尼讲哦，啊，我着见后主要过来，哦，啊，所以着爱啥物工课拢袂当做，无，只是讲伫你的心态顶面，你爱警醒。警醒的意思讲，咱毋通失觉差，毋通。随意犯罪啦，无毋对，咱会犯罪，无意中。毋过伫迄中间，咱就是通过警醒，咱伫甲上帝亲近，互咱逐日过着敬虔的生活，这才是正确的态度。当今仔日嘛是感恩节，吼，我今仔日要针对这个来甲咱大家分享。咱拢知影感恩节由来就是美国这个5月8号，吼，对英国。1620年，这 Mayflower 因此对英国来，因为着要找一个新的世界，离开因的国家。即只船拢总有102个旅客，因航行的目的就是毋望因通找一个，因为拢是清教徒，属伫因的所用因的方法、因的模式来敬拜上帝的所在啦。但即102个，真不幸就是因拄着伫海面上拄着大风影，即个船破去，沉落去，有个人死伫海中，有一寡人勇敢游泳，啊，登陆到伫即摆美国马赛诸塞州迄个沿岸的所在。真无简单，剩一半人，啊，因着上花，面对着破病，面对着夭饿，甚至死亡，村内无偌济人，因度过迄个真寒冷可怕的寒天啦。因为迄阵11月多冻冷，吼，咱知影即马，像我的大汉查囝，即马伫爱荷华，因已经开始落雪啊。美国纽约最近嘛大风雪吼，所以。台湾讲起来，像今仔敢袂寒，袂咧，对无？啊，但是伫美国迄所11月就开始真冷啊，吼，所以真不容易，迄个寒天真歹过呢。咱若无伫迄款的环境内面，你毋知影讲迄个生活是偌艰苦，所以因真无容易。安尼经过到过当年的春天，情况慢慢啊，才转好起来。啊，因就会当挽着水果啦。有种这蔬菜、菜色啦，吼，会当去拍蜡，会当去掠鱼，
安尼来，互因的生活较丰富。当然，对这个英国来这个清教徒来讲，因无拍猎甲钓鱼的这个经验啊，甲技术啊，所以因有法会当得到真高额的肉类，这是因为当时这个原住民，就是这印第安人，因真帮助因，提供因食物，所以加上气候渐渐较温暖，食物嘛较充足，人啊营养有够，身体就安就臃肿起来，因就开始有气力啦，然后慢慢搁到伫秋天，安尼过一冬过啊，哇！因安尼回顾一年，感觉有真侪遗憾。遗憾是啥物？因为亲人朋友死去，过身去。但是因愿充满感谢，102个中间剩几个，剩50个，等于一半啦，拢无去啊。所以人类的生命甲悲剧代价实在是太大了，总是因对将来有盼望。丰收在听候因，因为因相信上帝要保守因，所以一个真要紧的观念，因上路了后，毋是先起厝，互家己住，去彻查来起礼拜堂，用敬拜上帝做大先啦。两礼拜堂起好了后，因才开始来起因要住的厝，所以到了秋天收成的时，哇，因就搁做伙敬拜祈祷。然后将因所修成的上帝献祭，献上感恩的祭。当伫迄天天气真冷，这个清教徒伊嘛邀请当地这印第安人，大家坐伫迄个长桌仔顶面，食啥物物件？火鸡 ，turkey 食番麦，食番薯，食南瓜饼然后。过第3冬1623年，我搁拄着抗旱，大家就伫遐禁食、迫切祈祷，求上帝降落雨水啦。嘛无因的农作物就无法度收成呢。哇！上帝果然听因的祈祷，落雨来润泽这个土地，这个农作物会当搁得到收成。所以因就搁开始举行感恩礼拜，就安尼，这个感恩节就诚做美国传统的节日。经过200年，1863年，当时的总统林肯总统宣布讲，后来每一年11月第4个礼拜的拜四，要正做感恩节，是咱国家的节日啦。咱台湾基督长老教会咱的总会后来嘛有定11月第4个礼拜日，叫做感恩节的主日啦。好，感恩节是一个快乐家庭的节气，对美国人来讲，嘛是建立新友谊的好的时机啦。当然，我要讲就是讲，感恩节毋是咱的教会的节气，母亲节嘛毋是，爸爸节迄嘛毋是，咱其实讲起来教会的节气是啥物？是对抬杠节，开始，然后过活节安尼啦，所以不要紧，当时。这是美国人的节日，毋过咱台湾有感染着啦，迄款的感谢，所以通过这个代志，我知影有个教会甚至安尼布置啊足好诶。我过去牧会教会像太平境太平境教会，大家拢搁带物件来呢，拢来献祭安尼啦，规迄个圣餐桌物件下足济了了大家伫遐来分享安尼嘛是真新鲜的代志啦所以，感恩节是要回应上帝的听，一个真要紧的行动啦。就是像早期这个清教徒，因对上帝感恩啦。所以今仔早起我要用感恩甲表达做题目，咱做伙相甲来阐述。伫圣经中提到上多命令啦上帝命令咱讲你着学乐甲感谢，这个是上帝命令。
伫规约中的圣经讲着感谢伊的原文叫亚达，即字伫圣经中间拢出现119摆，拄啊以上119摆，其中伊咧翻译无共64摆翻译做感谢，翻译做俄勒的有55摆，其实同一字啦，拢叫做亚达，所以俄勒甲感谢是同一字。你若有感谢，你就要俄勒，咱若用较深一层来看，感谢甲俄勒无共伫倒位，三共伫倒位？感谢是对内心的感受，人若对你好，你会感激伊无？会哦，是毋是？这个人对我真关心，常常咧甲我安尼问安，问我过了好无？有时会适当甲我帮赞，有当时用话语甲我鼓励，有时用物质、用金钱，安尼关心我。所以你对你内心你的感受我足感谢伊的啦，迄是内心的感受。毋过俄勒是啥物？俄勒是爱用对方，尤其是无论是人，也是讲对上帝，你爱表达出你心中的迄个情感。人对你好，你拢袂晓共表示无？咱有当时做爸母会甲囡仔讲，爱甲阿姨讲啥物？谢谢，有没有？咱做囡仔是，也是讲我的囡仔，人若互伊物件，你袂晓讲理所当然的，爱甲囡仔教，要跟阿姨、跟uncle、跟阿伯讲啦，讲谢谢。有的囡仔金喙，你知道？毋讲就是毋讲。你顶下教，会知影讲人对你好，你要表达出来呀。阿姨谢谢，而且要出自内心呐。你要共讲谢谢时无谢谢，然后也无咧看啦，对不对？爱对对方讲佮甲行一个礼，谢谢你阿姨，四目相接，那是一种礼貌，你爱甲伊讲。所以咧，感谢甲俄勒，这两字实在是无共赞出，毋过是共一字啦，所以伫新约保罗批信中间嘛，常常劝咱大家，就爱感谢上帝，我有伫咱的这个大纲内面，我有甲迄个圣经有写出来，第一位就是哥罗西咱拄仔所读的第3章17节，是安怎讲？讲各凡所做，或是讲，或是行，拢着伫主耶稣的名来做伊，也对伊来感谢爸上帝。这讲的是啥物？无论是讲也好，行出来好，拢着爱安怎感谢上帝。伫主的名来做伊啦，再来第二位伫帖撒罗尼迦前书5章18节，而且讲凡事感谢，因为这是上帝恁的旨意。凡事感谢凡事包括啥物？好事甲啥？歹事啦，对不对？无简单呢。张陈时中部长落选对不对？我有电视看到伊的感言伊第一个就是讲检讨家己真歹势，我努力无够，对吧？互大家失望。然后伊也感谢所有对伊好的人，伊嘛感谢对手，有无？这摆台北市有几个候选人？你看你都不知道，都没有在关心。12个啦，过较有咧出现几个？3卡拄啦，对剩的毋知拢咧创啥无人捌伊你看陈时中部长，伊就讲我感谢对手，互我得到磨练。我感觉迄无简单呢，对吧？
迄个气度嘛，迄个决断啦。有影，你竞选中互相拢会攻击啦，吼，甚至伊用讲谋财害命，吼，这啊你会后悔袂？吼，咱的防疫是全世界摆不着的，迄个成绩大家看会着，对不对？啊，去用讲你是谋财害命，迄有当时啊吼，选举时是吼，有人做无人性，吼，啊，甲你骂甲无一块事，啊无影甲你讲做有影，嘿啦，我不爱选举啊，吼，啊，啥物？哦，刚才你毋好讲迄句啦吼，啥物骨头，迄毋好讲。咱用摕出来讲安尼吼，嘿，乌老木济啊，无影无食代志吼。毋过你看，但是咱无对哩，感谢，凡事感谢啦，吼，无简单啦，这嘛是咱着学习的所在啦，吼。过来，伫右数第5章20节讲，万事常常伫咱的主耶稣基督名来感谢上帝，你要看。这嘛讲到万事，哦，这就要学习吼。腓立比第4章第6节嘛讲，一概无伫看路，独独万事着用祈祷、恳求甲感谢，将恁所求的摆咧伫上帝好。所以咱看到即几节的圣经拢讲着安那，万事感谢。伊就是咧指每一项代志你拢着感谢啦，无论你是快乐还是悲伤。咱讲伫世间快乐较济，还是悲伤较济？快乐。是哦。真诶哦。哇，恁即次赞，爱甲你学习。毋过咱有一句俗语讲，世间事吼，不如意的事几项，10项几项。8到啊，对不对？所以快乐较一项尔。烦恼较济啦，对无？啊，无头毛哪会变白？啊是爱学，你说吼，爱快乐较济吼。好，啊，万事啊，包括幸运，也是在你若去对奖的时，对统一发票，逐摆拢安那，讲句，吼。够较幸运，对，啊若幸运好，大家拢去买乐透啊，吼，无可能，所以幸运较少，知的较济啦。也是讲得到较济，也是失落较济。啥个讲是伫咱世间、伫咱的人生中间拢会拄着，迄叫做凡事啦。所以伫即个所讲凡事感谢，拢应该感谢上帝啦。讲较简单，做诶无简单。有真侪人袂晓感谢上帝，因为安怎？当因得到的时，因感觉这理所当然的啊，这是我应得的啊，敢毋是？啥物叫应得的？啊，我着认真拍拼工作，我所以有趁着工资啊，趁着薪水啊。我要感谢啥物人？感谢我家己啊，敢毋是？这是我努力来的啊！不过你想着讲，你感谢上帝，感谢你的头家无？感谢你的同事无？感谢其他人啊无？咱通常袂晓去想呢，咱拢想我应该得的啦，我应得的，因为这是我努力来啊。哦，是不咱认为我有付出代价啊？啊，像因为我的才调，我的聪明，所以我会当趁钱，我有这个财产，我有这个名声地位。啊，我嘛真温柔，哦，我嘛真照顾家庭，所以我有美满的家庭。咱拢会想讲这是我努力来，毋过你若真足想看觅，人真正会当参与伊家己人生，不过是部分尔定呢。剩的大部分的环境拢是对上帝，也是对别人遐白白得来。你毋知有同意即句话无？譬如讲，你的生命、你的健康、你的智慧、你的才干、你的生存、
咱伫即个地区，日光是安怎来？是用钱买来吗？像什么人互你的？日光有重要无？有哦。即摆医学讲着爱，若较有年岁吼，爱去读日啊。你莫规工伫厝内哈，日头会当互你的骨头啊呐较好哦。哦，早去加减读日的，莫讲啊，今仔晒乌去，多晒太阳。好，这日光你会当金钱买来无？上帝赏赐，对无？空气、水，进前咱无落雨，欠水，这拢是上帝予咱的，我毋是上帝赏赐的呢。所以，若是家己了出你有才干能力的人，伫遮拥有的物件，包括你的财产、名声、地位、你的亲人、你的健康，还当你拥有的时，你袂有感觉是；毋过当你失去的时阵呢，咱就会陷入伫失望，对无？啥人我会拄着病痛？像你若检查出来讲你有癌症。你头前讲啊，感谢上帝，互我得到癌症，对无？有个人无简单，讲上帝话，哪是我？我若遮歹运，啊，迄个医生检查毋对的，对无？咱嘛佫检查几下间，然后就开始怨天尤人，埋怨上帝，怨东怨西。咱常常伫迄款的情景的中间啦，甚至你着家己的失败爬袂起来。但是咪，人生有旦夕祸福，旦夕祸福。早起时是安尼，暗时可能就拄着无共的代志。有时你会拄着福气，有时你会拄着灾。一生中间，咱会做有不幸的机会真多啦。所以拄着咱才讲。人生不如意的事情，10项有几项？8、9项，加起来17项啊！哦，所以一生中咱会拄着真侪不幸的机会，毋过会当伫凡事感谢人来看因的财富、名声、地位，你就想讲啊，这拢我白白得来啦，所以白白失去。你袂感觉有损失，你甚至常常心存感激。所以，若是有一天，这个物件失去的时，你有愿会当坦然接受。我想这咱咱学习所在。所以，昨迄个选举，迄个结果，我所看到，你来看，这候选人拢真丰富。伊甲对手恭喜，甲因祝福，毋是安尼，咱就变冤仇人啊，敢毋是？选举是一时的呢，过来大家就安那爱整合啊，爱弥补。那你嘛来大做伙啊，大家做相拍行紧，莫讲啊政党无共哦，大家就对立，哦，迄个仇恨袂使阁有啊。你我拢是咱的同胞，咱拢活伫这个所在、这个土地，咱要共同生存嘛，是不是？所以咱会当坦然接受迄个结果。当你的亲人失去的时阵，你嘛爱感谢上帝啊！啊是讲，啊过去伊对我无好诶，甲伊放水啦。想着人的好，想着伊的好。人生无永久，伊嘛无完全。哦，不管是怎样，拢互伊过去。毋过咱用心存感谢，因为这是对上帝领受，受着上帝，上帝自然会摕转去，嘛是理所当然。所以这叫做感恩。煞接，咱就来思考报答，还是讲表达，吼、
当咱对某一个人领受恩典、恩惠，自然咱就应该有感恩的情存伫你的心中啊。若无你讲出来，迄拢是虚假，而且咱用实际行动来报答。报答时阵，当然咱就是用对咱施恩的人做咱的对象。毋过有当时吼，咱会拄着无法度报答，也是讲报答对方是一个锦上添花。举一个来讲，爸母对咱好，咱拢想应该，会无？咱有一句话讲，子欲养而怎么样？亲不在。爸母第个是咱常常甲伊侮辱、不孝。咱有一种爸母无这个啊，咱想要友好伊，无机会。所以迄个报答，就是要趁有机会时阵，咱应该好来报答。啊嘛毋是讲锦上添花，哦啊，意思安尼。但是毋是讲无机会就算了，咱会当将即款的行动，会当安那报答伫其他人的身上啦。我举两个例来讲，比如讲对上帝，上帝永远存在，对无？所以伊看袂着，毋过上帝存在无？你安怎证明伊有存在？你有感受到上帝赐予咱一切恩典？伊嘛，你报答，毋是讲迄个物质上的感恩，因为所有一切拢是属于上帝的啊，敢毋是？收赐甲收回，拢由伊咧决定啊。哦，所以毋是讲啊，上帝爱咱奉献什物足侪钱，互上帝使用，这本来就是伊的啊。属于伊的啊，伊所爱、所欢喜的，就是咱心存感恩、佮敬畏的心啊。安尼就够呀，但是你要有行动，毋是用嘴讲的，了解无吼？第二样，一般咱对老师，哦，咱中间嘛做老师吼，迄个蔡老师，哦，有教无类，对无？咱做老师。当你咧教学生的时，你嘛你的学生比你较好无？啊，像啊，你惊伊比你较好，较强，对袂？哦，咱就讲青出于蓝，胜于蓝，对无？哦，哦，这毋是咧讲男女对抗吼，这确实一句真出名的。咱毋茫，我的学生比我较好，就像咱做爸母，孩子，我希望你比我怎么样更强啊？对无？学生的成就，就是老师伊的教导所看到迄个成果。所以，咱得倒爱将知识一代一代传落去。所以，做学生的人，伊来嘛，搁较认真来报答老师对伊的栽培。我捌看过一出戏，就是。啊，迄个一个戏剧吼，电视剧，咧讲着伫嘉义啊，庄脚的所在有一个，伊迄个生活家境做歹，毋过拄着一个贵人，就是伊的老师，对国小甲国中，就知影讲即个囡仔真晓读册，哦，啊，就鼓励伊啊，伊讲啊，老师，我家境不好，我想要休学，我要来去工作，伊讲袂使。老师鼓励你成绩很好，哦，啊，甚至老师讲免费给补习，伊本来无咧补习，讲哦我没钱啊，因为我免费教你。后来看见哦，伊成绩较好，鼓励啊去做医生，考医学院。伊讲老师，我哪法度？伊讲会，所以吼，老师真专业咧栽培，伊真正考了医学院。老师甲伊讲一句。你将来做好的医生啊！所以，这个学生甲老师讲：“老师，我暗要哪报答你？”伊讲：“你若报答我，上好方式就是做一个好医生，去救人，医疗人
安尼就是对老师上好的报答。毋是干那好医术，嘛有好医德。所以后来这个医生，伊看着困苦的人，伊拢无甲伊收钱，帮衬伊，因为伊知影，伊受这个老师好的栽培，伊感觉这就是对老师上好的报答。所以咱就讲报答，那是对施恩者的直接报答，毋过表达的却是对施恩的人感激，而且用实际行动表达伫第三者的心情。就像我所讲迄个戏剧内面，迄个故事内面，老师对学生会疼栽培，甲伊讲，你后摆做一个好医生，就是对老师好的报答。咱知影有真出名的故事，就是迄个虎鞋匠的故事，马丁，有吼？这个我们都很熟，咱诚熟。这个故事是美国一个真伟大的诗人，叫爱德温马，伊所写的一个故事，实际故事。咱若台语讲叫颠沛的师傅啦，吼，虎鞋匠的故事。这个颠沛的师傅，伊是一个虔诚基督徒。有一天暗时，伊做梦，耶稣伫梦中来讲，马丁，明仔载我要来你的店，马丁醒起讲耶稣要来呢，心内足欢喜的，透早就去树林内去办真侪花树枝，来装他，伊的店，伊迄个鞋仔店，因为知影有一个贵客。贵宾要来伊的厝呢，所以足欢喜的，为着安尼来表示伊的欢迎。然后伊甲煮一寡好食的食物，等这个贵宾要来，哇！对早起开店，就开始等啦，等到要中昼，奇怪耶稣也无来。要到时呢，有一个老阿伯啊，较拜咧。出现伫伊个店面内面，这个马丁，这个店铺的师傅看到阿伯，入来这吼，伊就讲你会当我入来休困。我好啊，我看着鞋啊破，伊就讲来，我送你一双鞋，互你较好行路。所以就请伊食物件，送伊一双鞋，然后就送伊离开啊。哇，过昼过，搁伫等。等到差不多2、3点的时，耶稣嘛无来。毋过这个时阵出现一个老阿婆啊，派着真重的一杯茶位啊经过，人足忝嘛，行无法啦。这个马丁看着，来阿婆啊，入来休困啦，你巴肚会晓袂？伊甲点头，足枵足忝的，伊就穿这真好料，互伊食，就甲伊开讲，然后食了，伊甲说着声你人真好，就送伊搁离开啊。到天要暗啊，有一个囡仔咧妈妈去为伊个店面经过，这个马丁讲小朋友你是安怎？伊讲我找无路通转去啦。伊讲恁兜住伫倒？伊讲就等于说隔壁庄啊。哇，搁一段路呢，伊袂晓行，毋知要怎转。伊讲你等下，我带你转去。毋过伊想讲，我等几步啊，耶稣拢无来，万一若这段时间我离开伊店，送囡仔转来，转来已经真暗啊。万一这段时间耶稣若来要安怎？所以就写一个字条，说耶稣我送一个囡仔去倒位，你若来小等我者就带囡仔。转来已经暗暝讲迄张字条搁搭伫店的门口，望无看耶稣来，哇，足失望啦，足伤心啦。伊讲可能耶稣有来过，毋过搁走啊，毋过伊本来想讲耶稣若来伊会当来亲伊迄个手钉定伫迄个伤痕的手。伊嘛会当好甲耶稣迄个骹叫钉插下骹，甲伊洗清气。伊嘛会当甲耶稣伫遐来亲密交谈，然后甲耶稣做伙食饭。结果咧，
伊想到这时吼，大声喊讲：为什么主啊？啊，你都讲要来，你哪会无来？感觉你袂记念啊？啊，你哪会失言嘞？吼，心内安尼啊，真失望啊！吼，伫遐吼啊，主话讲啊，你哪会无来？忽然间伫迄个真肃静的中间，有一个声，真温柔对伊安尼讲，伊讲马丁，敲开你的心扉，我毋是无来，我有照我所约束，而且我有3摆去到伫恁兜，入去你迄个友谊之门。伊讲哪有啊？耶稣，你当时来？有啦。我出来第3摆伫你面前啊！伊讲你想看觅，迄头的时有一个拜卡的阿伯有无？有啊！你来接待啊！你去送伊鞋啊！他说对啊，迄毋是你啊？他说迄就是我啊！好安尼哦。过头的时，佫有一个阿婆有无？下一寡真重的茶，你佫互伊食好料的。他说：“迄个嘛是我啊！”讲吼安尼哦，哇！到尾仔嘛是佫有一个小朋友，一个囡仔，找无路，迷路，迄个囡仔嘛是我啊！伊才想，哎呀，原来耶稣有来过。耶稣，这是圣经马太25章40节耶稣所讲，我实在甲恁讲。恁既然惊伊伫我兄弟姊妹生一个，就是惊伊伫我。我拄仔坐捷运来，伫迄个捷运站，我看到一讲行善就是善行，看到一个广告写讲坐在最微小的人身上，这个今仔我要讲的啊。咱有做好事的机会无？有无？你毋通想讲迄甲我无关系，迄就是耶稣呢。你要来报答上帝恩典。他说做伫我迄个姊妹生兄弟的身上，就是做伊伫我的身上。所以归头来讲，对伫感恩甲表达，咱会当做2方面的结论。第一项，对伫上帝，咱着心存感恩啊，而且是有恩必报。有恩典，咱着要报答。照上帝教示，或将伊命令，将好的所行行伫咱周围的人的身上，安尼就是一个表达。你莫想讲我要报答上帝，我就是奉献互上帝就好啊，奉献金钱，或者上帝说，用词讲的，爱表达。所以哥罗西书3章17节讲，各凡所做，或是讲，或是行，拢着伫主耶稣的名来做伊，也对伊来感谢拜上帝。所以咱除了用金钱奉以外，咱嘛着用行动来表达对上帝的感恩。第二项，接受别人互咱的恩惠的事。可能你的亲人，也是你无熟悉人，你爱心存感激。莫想讲爸母听是应该啦，对无？爸爸你的钱，爸讲我的，你无即摆较早还就好。毋是安尼啊，无迄个理所当然。爱心存感激。如果会当回报，咱就爱赶紧回报。若袂当，也是无需要的事，咱来表达伫遐需要你帮赞的人的心情。安尼就是随时随刻，咱拢会当回报。所以对今仔日的经文咧说明一个对上帝恩典充满感激的人，伊的内心必然有丰富的感情，要讲出对上帝懊恼甲感谢。若心内感激，搁较伫外表的行为中，无论是伫你的语言、伫你的行为顶面，
拢着因为耶稣的缘故，将这感恩表达伫你的身躯边，也是其他需要的人的心情。愿主帮助咱，互咱了成做一个了感恩，搁也回报表达上帝的敬意。咱三个阿爸来祈祷。主，我感谢你，你赏赐阮万行有，赏赐互阮有家庭温暖，赏赐互阮有疼阮的亲人朋友，嘛互阮有机会来对因表示感谢，搁较会当表达用行动来行伫遐至美细的兄弟的心情。主啊，这就是对上帝感恩的表现。愿你帮助阮，毋若只有成做一个领受上帝恩典的人，搁较会当表达对施恩的人迄个感激，化做行动。无论是伫主你的心上，搁较要紧伫遐至美细需要阮帮助的人的心上。就安尼，阮要看见即个世间是充满感恩的世界。人甲人中间，就毋是要互相利用、互相剥削、互相欺负、欺骗，乃是无私的付出。求上帝帮助阮，阮常常自心存感激，来回报上帝你的情。安尼感谢祈祷，奉主耶稣基督圣子名来求。阿门。下面咱要来应答上帝的话，请大家来吟圣诗第593首。圣诗593首，拄着试炼灾的为你真艰苦，拄着试炼灾的为你真艰苦，直到落至失望，四面看无路。你所伫的恩赐，逐项想来记，阮当满心感谢上帝大慈悲。主的恩赐，你着算得少。主的恩赐，你兼算为了；主的恩赐，逐项算来记，阮当满心感谢上帝大慈悲。圣诗第593首，请大家起立来吟全首。上帝大慈悲，有时看有欢乐的高心乱乱，要你上帝听看会是变幻，你所伫的恩赐搁再想来记，要你就会无去日日爱认识，主的恩赐你着算着少，主的恩赐你兼算为了，主的恩赐逐项算来记，阮当满心感谢上帝大慈悲，想甲人有福气坚持大家伙，福地可比上强是有主体，你所伫的恩赐只阮会坚持，你的宝贝从未将无空离去，主的恩赐你着算着少，主的恩赐你着算为了，主的恩赐逐项算来记，阮当满心感谢上帝。
所伫个文书就不想来讲，主的人去往天堂，主的文书你叫生着笑，主的文书你叫生为了，主的文书大家生来听，阮当满心感谢上帝大慈悲。请坐。下面咱要来奉献，咱请秋妹执事甲民兵执事来书献。咱这回来吟奉献的诗歌。下面我来报告，请大家来掀开周报。报告事项第一项，咱欢迎有新来的朋友，咱欢迎继续过来参加咱的礼拜甲聚会。咱今日感谢陈牧师的讲道，愿主祝福陈牧师所做的工。第二，咱下主日讲道是叶静安牧师，伊要讲的题目是第二代讲主日活伫5梦中。咱的经文是马太福音第24章36节到44节。第三项，咱的查经祈祷会已经伫顶礼拜五已经完成咱的真言的查经。咱今年的时间，咱暂时过一段落。咱也期待有新的牧者来的时阵来接续来带领咱的查经祈祷会。第四项是咱本会有定过2023年的月历，放伫招待处来赠送大家会友，欢迎大家来摕。求主祝福2023年大家稳定满意。因为咱即马迄个月历还佫有足侪咱嘛使甲当作是传福音的一个方法啦，伫迄个人也晓点名咱大家拢加摕几本去，点名我相信人因都爱摕，咱就甲，这就是一种传福音。因为我看过伫迄个像讲737边遐有诶店面因拢像迄贵格会因就拢上一本，我看因吊底下的，我是觉得是很好的一个方式啦大家不要担心说教会那想讲是不是大家一人拿一本，我们家里就够了，然后我们就是把这个东西我们也分享给我们的那个邻居这样子。这个是秋美执事特别交代我一定要跟大家讲的就我们也是大家就尽力来做这样子迄个咱圣港的事项呢今日的事情是宪文老师，领唱是吴勇兄，书献是秋美执事、民兵执事，交代是现状兄、文良兄，插花是牛长乐，清扫是民意长乐。咱下周的迄个讲道是叶景安牧师，书会是秋美执事，书琴是宪文老师，领唱是牛长乐，书献是玉洁执事甲我本人，交代的部分是宴庆节甲苏文节，插花是秋美执事，清扫是素颜节。咱聚会的活动，咱主日礼拜伫上午的10点，圣歌队的练唱伫上午的8点半。咱
拜五的早间祈祷会，咱今年先过一段落。好，咱来看咱顶周的迄个人数甲奉献的统计，有出入平台，咱会当咱的出入，也是咱的会计来提出更正。咱即马来看咱的迄个本周的金句，本周的金句是迄个哥罗西书第3章17节，歹势，我有点打结。我用台语来读一摆，咱大家做伙用台语来读2摆，用迄个华语来读一摆。恁无论做啥物讲话，也是做代志，拢着奉主耶稣的名来做，通过伊来感谢爸上帝。请恁无论做啥物讲话，也是做代志，拢着奉主耶稣的名来做，通过伊来感谢爸上帝。恁无论做啥物讲话，也是做代志，拢着奉主耶稣的名来做，通过伊来感谢爸上帝。无论做什么，或说话，或行事，都要奉主耶稣的名，借着他感谢父上帝。哥罗西书3章17节，下面咱大家互相来请安，平安，平安，平安。我搁补充一个代志因为他没有具名，所以我不知道是哪一位，但是他要跟我们分享一下，那应该是梁长老吗？对不起，好，不好意思，不好意思，我接受你款话的。好，谢谢。主今日真感谢主吼，今日互咱的，我今日真正是要来献唱，我是要讲。世界上，就是讲上好预测，嘛会使讲耶稣派来就是天使，安排咱今仔日圣歌里所唱这首歌，拢交互耶稣。伊知影就知影，这个选气就够。真的是吼。首先咱感谢感谢咱大家兄弟，伫今礼拜感恩节。都受了真好的一个感恩大餐，为了大家安尼同心来布置然后圣诞树我们林林总总，我们把它营造出咱的心，一般心的雅气，主放心的事，这是咱感谢咱大家。我今日要讲就是要讲即届选举，最近我虽然我若无讲我绝对有忧郁症，咱来兄弟有支持动出来啊！我家己欢喜，同心欢喜。若你支持无动出来，甲我同款，咱但是互相来安慰扶持啦日本有一个教授讲，即摆选举，民进党会大败。他预测说会大败。那时候他说出来这个时候，我觉得说他是每年都有来台湾因为这一次的疫情，这一次的疫情他没有来，但是他也预测说。民进党会大败，只能我讲这个有什么依据根据大家有一些专家提出反驳，但是我在想顶多啦，每夜嘛一直看我啦，看啥你赶快你讲，我想反正就是几家欢乐几家愁啦，一定会是这样，不可能会大胜，也不可能会大败这样子绝对没有想到会大败，绝对不可能大胜那我就抱着这个乐观的心情好，掌握最好这一摆迄个选务人员，每年会退休，最后一次当在唱票的时候，今年的选举不是票不是很多了人不是很多，就是投票率不是很高，然后就是8点开票有一波，然后
边差不多就是第一次讲完，第二次第三次陈时中。你说刚牧师说还有谁？苏焕智一票，王文什么什么捐一票，就只有这2个人，我都还看清楚，哇，确定有这个，打电话啊，这个也有票。好，其他都这3个人均分了。均分了，算起了，我就本来预定说叫我要去送票，送到内湖行政大楼，我就跟他推辞说，哎，我还有事啊，我就跟他注明说我没有机车。你如果那个学务人员注明有机车，行政团的过去，他就会拜托你送票到回到。有一次我跟梅燕上一次柯文哲哪一次选举的时候，搞到好久，这次我就学会了，就学走路。但是同事了，嘛是扣好好做了，他等来我就进去靠电话讲梅燕，看是要吃啥物，我头尾尾，今日要好好的来祈拜，结果拢无接啦。我在洗澡。无接好，我就转去啊。去到我咧买，头前摆一个人，迄个人啥物人？崔英杰啦。崔英杰，你昨天有没有去买霸王？有没有买霸王？没有啊。没有，那我看错了。怎么很像你？中华霸王呢？计算机上有一个霸王很好。那我就看错了，我还以为是看到你，因为我那时候很累，就不想跟你打招呼。好，买完回来了，赶快上来。一开门，看到美人说大拜啦，不是大拜，我规身躯安尼赶物件，拢无想要食，拢要囥啊！我买2条肉丸、臭豆腐、搁肉甜面啊。本来想要好好的享受，还包括那个选务人员的一盒点心。那时候一看整个心情就很低落。好，这时候是有听到专家说，如果心情低落就多吃吃一点甜，我就一直吃，不管了。每天说他受不了，他要去睡了，那我就一直吃吃到11点、12点，忘记有没有吃那个放松剂。那没办法，我还是要睡了，真的是没有精神了，继续睡。结果到了3点半，眼睛还在亮，睡不着。结果是忘记吃药了。那真的不行，我就起来吃一下，再就睡了。睡完之后就是梅燕还说今天要不要来？我说其实讲如果今天没有我，真的，但是还是不行，我们还是要面对。所以我今仔日看到那几个，御姐之事，用这首歌拢交互耶稣。我刚才听唱着说，当你面对寒冷暗暝，当你心情暗淡无光，当苦难互你真失望，拢交互耶稣。当你心情忧伤烦恼，充满怜悯甲疼痛，嘛是拢交互耶稣。我看这足侪互拢在知影暗暝，所以今仔日我若无讲一个我来讲这礼拜一直到过年，真的不知道你记得啦。这个我就学变跳死给你，很新来的，我猜不出来。好，但是嘛，敢若今仔日牧师所讲，咱逐项嘛是着爱拢互相啦等咱当初蔡英文共算大胜的时候，我们学校那些人看到我你给了但是我们也没有那种，没人说哎呦对了怎么样我们还是很谦卑。每次遇到他们就死小聊，你这个死小聊这个怎么之类没关系。蔡公司做掉的。这个时候我可以体会他们的心情，跟同学同事，然后会做联谊的时候，大家都会讲到这个事。他们也知道我是长老会，怎么样的，好像长老会都是体育的，对，然后我想说这个时候我们就既然。我们就好在是民主社会，就这样4年1次嘛，信礼拜都可以。刚刚预决嘛是一样，弄搞我要说，大家安尼，这是我的心情啦。我的心情跟大家分享。
讲出来，啊无种个忧郁。哦，多谢大家。咱感谢杨长老的分享。咱下面咱即马来唱圣诗第，开始，我来开始在乱。397首，圣诗397首。愿主赐福保护你，愿主赐福保护你，愿上帝的荣光遍照你，也用慈悲款待你。愿主上帝常常看顾你，赏赐你平安。圣诗第397首，请大家起立来吟全首。啊，吟诗煞，咱再请牧师为咱祝祷。徛伫三角的领受上帝的赐福。主上帝，阮感谢你，虽然阮台湾面临侪的危险，有中国的文攻武吓，伫阮台湾内部嘛有政党的对立，总是通过伫昨日地方的选举。已经圆满结束，虽望有阮所支持的有当选也有落选，总是阮相信一切拢有上帝你美好的旨意甲带领。愿求主看顾阮台湾这个国家，阮的土地，阮的人民，有上帝你的恩待，你的赐福，甲你的带领。但愿恁大家伫个主耶稣基督恩典、天父上帝的听从，以及圣神的相通甲引带，常常甲咱众人三角地地，特别甲台湾三角地地，对这事直到永世代无尽。阿门。谢谢。